少得要一打的山丘矮人才能打一个鹰巢山的矮人。我们在阴影中作战，以阴影为引。我们都是联盟的子民。部落注定灭亡，以圣光之名击溃敌人。我能帮你什么忙吗？凡事小心。你好啊，再见。看来我们成功甩掉联盟狗了。好，很好，这趟旅程快结束了。我相信你应该不会让大酋长失望。他好像很有力量，有决心，有把握。侍奉女王是我的荣幸。我们公主也是意志坚定，
充满自信，就连神王也经常拿他没办法。哦，伟大的瑞哉，感谢你总是在我需要的时候现身。说吧，你有何要求？我向部落寻求了协助，但是父王他可能会反对我这么做。帮助我，你是古今所有帝王的罗雅。我都看见了，看见你的勇气，你的力量，还有因此而害怕你的敌人，那些想要谋害你的敌人已经到了。快找掩护，躲进浓雾里。完全没有风，根本动不了。船上进水了。到家了。你需要什么吗？为了联盟，有什么事吗？待会儿见。很高兴见到你。最近好吗？待会儿见了。你好啊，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他太远了，杀光我们。我需要靠近一点。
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
要靠近一点。祈祷我不会重生。怎么啦？凡事小心。很高兴见到你。一路顺风。我能为你效劳吗？务必小心。
你需要什么吗？再见了。我们的力量来自山里。我还有事情要处理。范围内，你的决心有多深呢？地底深处有许多秘密。
只服从山岭的声音。我能帮你什么忙吗？好吧。你好，再见了。士兵，这光与你同在。这真是个狩猎的好日子，为了守护亲爱的人，我会不顾一切。